主料，芹菜500克，猪肉丝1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葱15克，酱油5克，味精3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先买一把芹菜，放到水盆中洗干净，去掉叶子，只剩下干净的芹菜梗。把芹菜梗切成段，放到盘中，香葱两根洗干净，把香葱切成段，切好的肉丝。锅中倒入花生油预热，油热后，然后放入肉丝翻炒。现在肉色吸收了油本，已经发生变化了。接着放入葱花，倒入芹菜翻炒。5分钟后加入适量的盐和少许酱油、味精等调味料。6分钟后芹菜颜色也发生了变化，基本就可以出锅了，盛到盘中可以等待开饭了。烹饪技巧，买芹菜的时候要选择嫩一些的，市场上很多人买的芹菜都老了，老芹菜的口感就差了一些。现在也有一种芹菜叫西芹，炒西芹口感比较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